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客栈，今天要跟大家聊聊咱们身为台湾人不可不知的哈嘎菜。天哪，发光啊，竟然还自带 LED 特效灯光啊！说到这个哈嘎菜，相信各位朋友都会想到客家小炒、客家板条，还有姜丝炒大肠。哎呀，想到我都口水底流啊！这些菜色都是下饭的好选择。菜单一来，立马点这些菜准没错。吃米要知道米价，吃客家美食当然也要知道咱们客家美食的由来。其实各地方的客家餐厅和官方的客家美食活动都会好用力、好仔细、毫不保留的告诉你这些美食的由来。我们哈嘎菜就是秉持着好哈行、好哈请来努力招待咱们的好宁哈迪啊！这根本是最高品质的服务标语，简直是服务业精神的龙头兼楷模啊！谁想到的应该得诺贝尔奖，不愧是咱们身为客家族群就是最懂得胎哈子兜的一群人呐、应该再得一个诺贝尔奖。等，让我们先把时间 stop 回到古早时期。正所谓逢山必有客，过去客家人在山上讨生活可是很辛苦的，为了补充劳动流失的体力，增加食欲，菜色必须又咸又香又回滋滋。我们会觉得客家菜很下饭，就是这个原因。除此之外，在冰箱还没有出生的年代，许多食材为了方便保存，搬家的时候可以随时打包带走，欢乐跟着走，都会做成干腌制品，像是萝卜干、咸菜、豆腐乳。哇，小二，麻烦再来一碗白饭。但如果这些东西吃腻了怎么办呢？思强，山林间各种野生动植物都是咱们哈嘎尼农食材的，从骨肉到内脏一点一滴，任何资源都不可以浪费啊！林林总总的原因，也就让咱们客家人可说是吃野吃杂样样来。小二，麻烦再来一盘姜丝炒大肠。所以我说那个酱汁呢？小二，再来盘茄酱吧。不过平常克难过日子，到了过年的时候，当然就是要先拜天拜地拜神明，再来好好犒赏自己啊！客家人过年都会拜三牲，拜完大吃一顿后，也总会有剩菜，每道菜都剩那么一点儿，而倒掉又太浪费，干脆就一起大锅炒吧。没想到竟然就这样炒出了客家小炒啊！这可是以前客家人梦寐以求，一年一度还要有剩菜才能吃到的宇宙无敌霹雳客家终极美食啊！除了味道好吃以外，在都展现了客家卡古内楼的历史精神呐、等一下，那开头提到的好哈行、好哈情，还有什么讲台拧哈，这又是怎么回事呢？原来这都是复兴咱们客家文化的计谋啊！咱们政府当局为了让更多人认识客家、体验客家美食，开办了许许多多的比赛，选出一堆堆过去听都没听过的客家伴手礼和客家小吃。而为了推广出去，好哈行、好哈请、讲台拧哈这样子的标语就莫名其妙的诞生了。虽然蹦出了一些客家人都不见得吃过的客家菜，但这些观光宣传也算是用心良苦。毕竟谁不喜欢吃美食呢？客家餐厅里又有一堆客家风的装饰，像是蓝山、纸伞、花布或是桐花等，让各位朋友似乎深入客家的文化核心，差点就变成客家人啦！准备就要唱山歌啦。但这样空有表皮、脱离历史文化脉络的观光包装，真的能够保存客家文化吗？让一般观光客们吃客家菜、穿蓝山、买纸伞，又真的能够重建属于客家过往的生活样貌吗？而在这快速变动的现代社会中，我们又要怎么做才能够传承客家文化呢？这些问题就留给各位看官吼熊尼嗨溜。好的，那到底客家还有什么有趣的文化呢？咱们客栈就下回揭晓喽，拜拜。哇，原来客家美食有这样的渊源呐！对啊，可不要小看客家菜呢。这集讲的我都肚子饿了呢。开饭啦，店小鹅来盘哈嘎小炒。不对，是服务生来一盘哈嘎炒牛。服务生来一盘哈嘎小炒，好饿啊！再说不好就等着饿肚子吧。